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远。那其实，在上次天魔开的时候啊，我已经看过一些用索隆打天魔7的影片了。然后我看完这些影片的感想就是，感觉用友情打就已经还蛮强的啦。那用舰队可不可以嘞？所以就打打看啦。OK， 那假如说你是还没有看过用索隆打天魔7影片的人，首先你就会先迎来一波震撼。好，来看看哈，三个友情，然后转移币。这关其实转移币反而是我们的这个怎么说，站在我们这边的，因为转移币的动画真的爆干久，所以那个索隆的球啊，随随便便都能聚满。你看到没有？三个蓄能射击直接就打出这个伤害。好，基本上你就不用什么卡点啦，你就靠友情。好，这边呢，直接敲弱点就结束了。OK， 第二关，那基本上索隆在这一关要输出就是靠友情，还有这个 SS 的歌盒，好，轮流开的。然后你要用的话，热友啦，我还蛮推荐的，拼命加命尽量有。然后速必杀的话，你想装可以装，我觉得不装，也没有太大的关系啦。当然你能装是最好的。然后其实你在实战的时候，当然也不一定要用四索隆，你可以搭配其他的角色。比方说，安妮亚之类的，安妮亚呢，她友情可以锁你的 CD， 然后 SSS 可以降王，然后或者是木幻瑶，主要是因为它是超速度的关系，然后对这个撞索隆友情是比较有利的，然后一样是来解决水龙，因为像这种第三关这种啊，开始出现的这个水龙啊，其实对索隆是一个蛮大的威胁，索隆每次光要处理这个水龙，可能就要花掉两回合，你只要没有在两回合解决啊。那等到你清完的时候，水龙又复活了，你又没办法输出了，这样是不可以的。好，那这边，友情能不能打中那个巴哈不重要，重点是我们要来锁 CD。OK， 好，都没有弱点，所以输出是这样子，也蛮正常的。那这边直接敲弱点。先敲一波输出，顺便转移弱点，然后看看能不能解决一只小水龙啦。来吧！啊，可恶，没有解决，这样就很尴尬。我们很难在一回合内去解决两只小水龙，除非你位置很好。欸，但话是这么说，你还是要打嘛。好，这边就是锁 CD。好像这边还留了一只小水龙，就算你清掉，等一下又要复活了，但是你还是要解决掉的。然后这边王还剩一点血量嘛，看看那个3 P 啊， 3 P SS 快跳了，等一下可能就是靠3 P 开 SS 带走。OK， 友情又打出一点伤害，这样子索隆基本上就蛮稳了，因为索隆他的割合保底是 20% 嘛，那基本上这个血量索隆已经能割死了。不过虽然如此啊，我们还是再打掉一点血量，然后把心吃到 OK， 非常好。但是因为我们没有把握可以解决小水龙的关系，所以 SS 还是要开，省不了的，就开吧。OK， 炼狱鬼斩。OK， 好，这边就把王剩下的血量给割合死了，进入王冠。好，那王冠呢？这边基本上就是先把鞋子打掉嘛，然后把弱点转移到小怪上面，其实是还蛮简单的。但是我朋友他因为他没有打过天魔7啦，他只是来支援的而已，所以他
不知道这件事情，这边就拖了一下，所以我就快转过去啦。好，转移弱点，然后撞一个友情，然后这边锁蛮容易就不小心把小怪打掉的。好，这边打了一点输出。那到王冠的时候啊，基本上每一条血的套路就是，你先用友情，好，慢慢补伤害，然后补完伤害之后，你再开 SS， 好，王差不多快急死的时候，你再开 SS。OK， 就像这样子慢慢补伤害，然后再加上索隆的 CD 其实也还蛮短的啦，因为它有 SS 缩减的关系。如果你确定你没有办法造成什么输出的话呢，你就至少多撞队友，绝对不亏的。好像这边我选择把四匹推上去，因为四匹这样子友情一定可以打到这个右边的小怪。好，就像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呢，三 P 其实位置还不错，所以他选择上去，然后敲两次弱点，打出了一波输出。好，那王这边 CD 即使 CD 剩二了嘛，我们要认真开始考虑一下开 SS 的事情。那正好我们轮到四 P， 他有一个二阶 SS， 我们就当然是毫不犹豫马上开下去。OK， 好，记得要先撞网哦，除非你有把握，你可以保证离网最近，不然你就先撞网。好，这边应该够了啦，网血量应该低于 20% 了，赞。好，进入网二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进入网二一样。那个小水龙很烦，我们一样先把这个弱点啊转移到一只小水龙身上。好，这边我们还蛮衰的齁，这个斩鸡蛋的位置都不太好，正常来说斩鸡蛋应该要能解决一只小水龙的，然而并没有。这边虽然有三只小水龙啊，但是你还是要在两回合内解决，不然它又要复活，很麻烦的。 OK，那这边三 P 位置刚好还不错，我们就一并解决。但其实这波解决是没有用的，因为，怎么讲嘞？等一下王又要把小水龙给复活啦，就像这样子，我们又不能输出了。不幸中的大幸是啊，那个弱点在王头上，我们可以先敲王弱点打一波输出，然后顺便看斩鸡蛋能不能把右边的水龙给敲死，就像这样子。OK， 好，这波就成功敲死了，你看。然后 EP 的位置也不错，我们就可以一次把两次解决掉，我们就可以成功制造出这个输出的空档了。好，来吧。OK， 就这样就解决，然后看一下友情伤害怎么样。OK， 你看也是有一定输出的。这边王即使剩 CD2， 我们一定要把握机会。我这边有一个二阶 SS， 应该是撞不到三个友情啦，所以我们这边就撞两个就好。然后看能不能这个直欧的部分啊去斩到弱点，这样可以赚更多伤害。嗯，微妙，这样可不可以斩到？应该可以，应该可以。喊一下哦。OK， 有斩到，有斩到，两亿，斩，进入尾王。好，尾王呢，我们这边已经先消掉一点点血量了。那一样齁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鞋子打掉，然后弱点移到小怪上面，其实跟王一很像啦。
好 ，OK， 我们一样慢慢用这个蓄能射击去补输出，然后等到这个 SS 跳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都开开。等一下有一个二阶嘛，然后三 P 又有一个一阶，应该这两波敲下去王应该就差不多了啦。好，这边我朋友做的错事齁，他应该要先打鞋子的，但是并没有。好，这边我们一个一阶啊，不是一阶，二阶的 SS 开下去。好，然后传送臂传一传。啊，这个友情应该打不到小怪，只能打到王，但没有关系，反正我们都能割掉血量，不重要。好，来吧。OK， 赞，1亿6000万的输出，王还差一点点血量。好，我们的血量也有一点危险，正好帕克还留着哈，我们就阎王的 CD， 然后打小怪的弱点，再消掉一点血量。虽然就算没有这么做，应该也可以秒啦。欸，毕竟索隆保底20%嘛。刚刚这个血量该明显低于20%了。好，那最后就是 SS。OK， 最后的炼狱鬼斩。OK， 好，那我觉得难度其实不是很高啦，你队伍配好基本上是不会太困难的。好，那喜欢这部影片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那有问题也可以留言问我，那我是袁，大家拜拜。